南方628下对接，证实这趟航班是送武汉同胞回家，已经运送防疫物资。对的，我们这次包机是运送112名湖北籍的同胞回家，以及运送一些防疫物资到武汉。南方628收到了，我谨代表3亚空管向你们所有机组成员致敬，你们辛苦了。好的，谢谢。能执行本次包机任务也是我们整个机组的光荣。抖音。